回到我的频道，我是酱酱。今天的视频呢，又是一支超级让人兴奋的视频，就是新包开箱。大家知道最近呢 ，Celine 又出了一款新的迷你马鞍包，我非常的喜欢。而听我朋友讲呢，在他们就是在国内啊，在海外很多地方呢都已经一抢而空了。所以前段时间呢，我看到官网一上货，我就立刻买下来，我都没有去店里试过。所以今天这一支视频就是非常新鲜出炉的一支开箱视频，因为我连自己都没有打开过，也没有看过实物，也没有上身试过，所以说今天的视频完全就是我对 Celine 新的迷你马鞍包的一个第一印象。另外一只包呢，是他们就是之前出的马鞍包，我就在这里称为就是大一点的那只马鞍包。然后那只包呢，很多人都买了，好评不断。然后在我之前开那只就是 Celine Ava 那只腋下包的时候呢，就是有小伙伴给我留言说，你能不能做一下别的 Celine 包款的比较啊？你能不能给我们大家看一下你对白色的印象怎么样呢？所以说今天呢，我就想趁热打铁，也入了那一只白色的，就之前的旧的那一款马鞍包来给大家上身试一下。首先在这支开箱视频之前呢，我就想跟一些就是还不认识我没有看过频道的小伙伴说一下，就是我本人是167的身高，然后体重大概在105斤左右，我的骨架很大，所以说呢，很多小包在我身上就会显得非常小。所以说今天呢，如果我上身试这两只包呢，你也可以按照自己的特点来看自己适不适合。好，就让我们废话不多说，开始今天的新鲜 Celine 包包大开箱吧。首先呢，显而易见，这只小的就是他们今年新的迷你的马鞍包。对这只包呢，我其实当时就是处于比较犹豫的状态，因为就是小包在我身上真的显得太小了，所以说我其实期待不高。但是让我们大家来看一看这只包到底长什么样。Celine 呢，它的官网其实下单非常方便，它一般下单了以后呢，就会在你所在的城市周围看一下实体店呢有没有这只包，如果有的话，其实隔天就会给你寄到，非常的方便。不出我所料，这只包真的非常的迷你，你看比我的脸还要小，真的非常的迷你。但是呢，它可以感觉到质感真的是还蛮不错的。然后它有一个非常长的肩带，现在就让我来把这个肩带给带上吧。其实我对这支 Celine 的新包，其实之前对这个老花还有这个 logo， 大家看我之前的 Celine 开箱视频，知道我是不太能理解的。但是其实我在小红书上刷，然后看到了很多人的开箱视频，我慢慢的就觉得，其实好像审美还是可以改变的，就我越看越好看。现在就是这样子，它是一根肩带，然后它分为两部分，就一部分呢是比较长的，一部分是比较短的。我现在把它扣到的就是它最小的这个地方。然后它就被扣好了，就是这样子。然后它上面有一个固定的扣，在这边。先给大家什么二话都不要说，先给大家上身一下。就是这只包包，这只包包目前就是在我这个腰部的地方，哎，我觉得其实还蛮小巧，蛮好看的耶，而且跟我今天穿的这件衣服也非常的搭。这只包包我真的还蛮喜欢的。我当时其实还觉得这只包可能在我身上会显得比较小，其实目前看起来还可以，我觉得还挺小巧，挺好看的。然后它这个 logo 其实做的也非常的精细，我觉得还是蛮好的。哎，真的还蛮好看的。那我们现在就来细细的来看一下这个包的它这个大小是怎么样。好，它这个包包呢，从外面看起来其实就非常简单，它非常的薄，只有一层。然后现在打开了以后呢，它就是一个暗扣，就完全没有任何的机关，就只要扣上去。那这个包包首先的第一个缺点都不用说了，就是如果你想要把它扣起来的话，可能是要摸索一段时间，因为它没有吸力，也没有特定的一些搭扣，所以说你要找一下，就像我这样子盲扣的话，就需要找一下，你还是蛮难扣的，可能眼睛需要看一下才能扣上。然后我看一下扣的话，就是扣准了以后一按就可以了。好，这首先是我对它这个搭扣的测试。其次呢，就是它内里，现在是把这些垃圾给拿掉。先打开内里以后呢，它就是一个非常小的口袋，然后里面有一个可以塞像卡，大概只有卡这么薄的一个小暗袋在里面，内里的一个袋子。好，这是包包第一印象，就是非常的小，没有什么容量。你想带钥匙、车钥匙放进去，基本是不太可能的，因为你不可能不带钱包跟手机，对不对？就是要说这个容量就很小，然后它的价格是1000多，那我觉得腋下包可能会性价比更高一点。
接下去呢，就是我这只手机。我这只手机是前几天刚换的 iPhone 12 Pro Max， 所以说非常的大。我们来试一下放不放得进。手机是放不进去的。那现在就让我来拿下我老公那只iPhone 11来试一下放不放得进去。我老公非常郁闷的看着我，不知道我要干嘛。我现在拿了他这只 iPhone 11来试一下。也是放不进去的，所以说呢，这个容量就非常的小，基本上我这2只手机是塞不进去，所以我要留这只包的机会非常的低，我不太满意，就是非常不实用。好啦，第2个容量测试有没有 pass， 就是我的手机是完全放不进去的。你可以按照它在官网上给你的一些尺寸，然后去看一下你的手机是不是放得进。但是我可以保证，你看这个包包它是有一点点越往下越小的，所以说你的手机如果能放得进去，就是卡在最上面，所以一定是被死死的卡在那边。所以这只包呢，依然跟 Celine 当年出的那只小号一样，就如果你要带它，你基本上就可以把手机放在口袋里，或者如果你是冬天有大衣口袋的话，你就放进去。就如果你想要塞很多东西，基本不可能，肯定是只能是一个卡包、口红、钥匙最多了。所以说这个容量就完全在我这边是不过关的。所以这只包大家如果想要买的话，真的要想清楚。如果你是一个有非常多的包包，你只是想带它，只是出去秀一下，或者是你纯粹是喜欢它的设计，可以入。但如果你今天非常想要买一只自己常用的包包，那这一款不是你的入门款，就不要去想了。而且它的大口真的非常的麻烦。但是呢，这个包包依然是有好处的，就是它真的非常的百搭。就如果你本人是喜欢带2个包的，比方说你有一个大包放在车上，你放了很多东西，只是想要出去买菜的时候背着，那我是很推荐的。但如果单独这一只包的话，真的不是很推荐。而且它这个包真的是感觉布料也没有用多少，1000多美金，感觉还是有点 overpriced。所以这就是我对这只包包的初级印象。那好，我们先把这只包包放在一边，我现在来给大家开箱另外一只它的大一点那只马鞍包的老花，我想要对比一下到底是什么样子的。Celine 家的这个官网，它真的到货速度非常的快，就没几天就到。哇！就是这只包，你看这只包在我的旁边就可以感觉它的那个直径要长一点儿，然后它的厚度也非常厚，然后它这个白色的老花，我突然感觉这白色的老花好美。之前其实我一直看中的是它那款就是普通的棕色老花嘛，但是真的太多人有了，我就真的不是非常的推荐。那我们现在把这只包打开的时候，首先我想来做一个就是手的第一印象，就它的皮质跟那个很像。但是呢，这只包明显可以感觉它的盖子要更加硬挺一点，然后摸起来会更加硬一点，因为刚才那只它实在是太薄太软了。第2个呢，就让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肩带。它的肩带依然是跟刚才第1只马鞍包是一样的，分为2个部分，就是你需要自己把它接上就可以了，非常的方便。这个也是这样，我把它接到了最小的那个，因为我一般这种斜背包，我是希望把它背得短一点，卡在自己的腰上面的部位，我会觉得比较时髦。就如果太长的话，就看上去有点像大妈，我就不是很喜欢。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就是现在我2个包包的包带呢，我把它放在这儿给大家稍稍做一个比较。就右边这只小的包带呢，它比这只大一点的马鞍包要细一点，然后摸上去更加柔软一点。然后这只大一点的马鞍包的这个肩带呢，就会摸上去稍微硬挺一点，然后更加粗这么一点点。但其实相差的也不是特别大，就还是可以的。好，我现在放到是最小的这一边，先来给大家一个简单粗暴的上身图。是这样，那它这个放到最短的地方呢，可能就是比较短的，放在这边。然后我也背这只给大家看一下，就这2只包是这样的。就这个包包的最短，就是我放在最短的那个扣，它是到腰间，但这只包包就在腰间以上。所以说呢，我背这只大一点的马鞍包，如果是夏天的话呢，我会把这个肩带就放到最短的地方，因为衣服比较单薄，
但如果呢，我今天想走一个稍稍女性风一点点的话呢，我就会把它放得长一点，因为短的时候比较俏皮。所以说这个就是它的上身的感觉。然后呢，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里面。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开关怎么样，好不好关？开关呢肯定是不方便的了，因为它也是像是一个皮带这样子的一个造型，一个构造。所以说呢，你想要把它随时扣上肯定很麻烦。但是这只包有一点优点，就是它这个扣子呢是在底部，所以说你其实不扣呢，它的不安全系数也比较低，就是没有关系。其实你这样搭着也是 OK 的。好，这就是它的扣子。然后里面呢，先把垃圾清掉。里面呢，它的容量真的比刚才那只大太多了。所以说它是一个非常大的袋子，然后外面有一个侧面有个小袋子，你可以放点口红什么的，然后里面还是有一个很小的内里，是可以放一些卡啊什么的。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我这只最大的手机能不能塞进，非常的轻松就可以塞进了，这一点我真的非常的喜欢，因为我是一个没有手机就很焦虑的人。然后现在把这个袋子我把它放到第二格来给大家看。现在呢，我把这个包包背的地方呢放到了第二格，就刚好在腰间。然后我下面的搭扣呢也没有扣住，就给大家看一下。如果我今天出门在外，我觉得有点麻烦，我其实不扣也完全没有问题。如果你想要有点懒的话，你其实只要稍稍的别一下，我就觉得可以了。就可以，就其实也还是蛮方便的，因为那只包包也不方便，因为你要眼睛这样看着才能把那个扣子扣上。所以说这只包包的开关就是开口部分跟那只包包的分数我觉得差不多，就是都其实有优点有缺点，都不是特别的方便，特别的完美，就都是还可以这样。然后现在呢，我就给大家稍稍的归纳总结一下。首先是这两只包包的质感，就这两只包包的质感呢基本上是差不多的，因为它相同的都是老花的帆布，就这只是深色，这只是浅色。在颜色上面呢，我觉得白色更显年轻，就是它这个白色的帆布跟这些它 Celine 它这个 logo 的融合呢，更加可以让你感受到清爽的夏天。所以说这只包呢，就会把你整个人衬托得非常的活力四射，显年轻，我非常喜欢。而且它有透出一点点古典的气息，就非常的好看。这只包包呢，就是感觉给人是一种复古感比较重，然后它背其实是非常轻便，而且背上去时髦感我觉得是更高的，因为它就比较小巧在你的腰间。其次呢，因为它的小巧可以给你感觉更加的时髦，所以说这两只包包的颜色跟花色，还有它整一个质感我都是非常满意，你可以打造出不同的造型。第二点呢，就是容量，这只容量我就要打一个非常低的分数，因为它放不下手机，对我来说就是一个灾难。但这只包包的容量就非常的好，就是你想放什么，基本上你想要出门放的东西都可以放得下。其次呢，就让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两只包包的价格。这只小的包呢，不加税无税之前的美金是1100美金。然后呢，这只白颜色的大一点的马鞍包，它的价格是1500美金。所以说这两只包包呢，大概相差就是400美金。我觉得这个400美金是可以填补这只包包的遗憾，就是你的手机是塞不进去这个问题。我觉得也不是说每个人都会把它当成一个特别严重的问题，所以相差400美金有这个缺点还是可以接受的。好，最后一点呢，我想讲，如果你是还是一个学生族，然后你想要存一笔钱买到一只特别百搭的包呢，其实我更加推荐你买这一只大一点的马鞍包，然后你可以选择它的老花那个颜色，那一只包包呢就是更加的时尚，跟它更加的百搭，就是你春夏秋冬4个季节都可以搭。这只白色呢就会比较适合春夏这2个季节来穿搭，因为你浅色系的衣服在春天夏天会穿的比较多。如果呢你是一个有非常多的包包，你也对 Celine 这个品牌非常迷恋，你纯粹是因为它的艺术跟它的设计感而喜欢 Celine 呢，这只包也是值得收藏的，因为它这只包包非常的轻便，你遛狗啊、去超市啊，不需要就在那边跟人家联络玩手机的时候呢，这只包包就非常的实用。好啦，这就是我今天对这2只包包的第一印象。我对这2个包包其实都非常的喜欢，但对我个人而言呢，我还是会选择这个大一点的马鞍包。
然后我刚才上身试了一下，其实对于我这个年龄来讲，和我平时穿衣的风格的话，我会更加倾向于去买那一支大一点的老花的棕色，我觉得会更加适合我自己。所以说我有可能会去店里再去试一下那支老花的棕色，然后想一想要不要调货。但是我会留下的呢，应该就是这一支大一点的马鞍包了，因为对我来讲就是容量是我的全部。好啦，这支视频非常的简单粗暴，但希望对大家有用。因为最近 Celine 这个风潮真的是刮得太大了，好多人都在抢这支包，所以如果你看到了它有货，你喜欢就赶紧下手吧。好啦，如果喜欢我这支视频，也喜欢我的频道的话呢，记得要给我点赞。我每一周都会在同一时间上传新的视频，喜欢我记得要订阅哦。我们下期再见啦，拜拜。